我们现在看这个，这是一台X5的，因为他朋友来找过我们解决异音，所以他也来找我们。我们现在车顶起来看的时候就看到，基本这个在固定的时候，这都没有做紫外垫片就算了，这感应线这边是怎样？随风飘荡是不是？这不能把它固定好一点吗？一定要这样做吗？我们现在拆下它的后轮，这是左后我们还没拆的时候就看到这个碟盘异常磨损，因为只装1个月的不可能会这样子。然后我们现在把卡钳拔下来，在拔的时候就发现固定卡钳这2个螺丝根本就是松的，手一转就下来了，完全没有上有力。之外，再来就是拆下它的硬片，可以看到这台硬片直接呈现破损的状况，这被狗咬到的样子。那狗昨天跑到卡钳里，我就不知道了。那我们就继续再抓，看还有什么问题。那我们现在拆下它前面这个6瓦塞的卡钳，那我们就会发现一个问题，它在来令片这个柱子上，这种20粒、21粒的卡钳，它是靠这柱子做固定，它在柱子这边缠胶带，可以看到，大家可以看到缠胶带、电工胶带。像我到今天才知道说电工胶带的用途有这么广，什么东西都可以用，难怪说这个刹车会卡死。这边也是一样，电工胶带，这电工胶带，我真的是服了我们那外面所谓的专业店家，他们到底在装什么东西？